穿越过来第3天，先帝在婚礼上就咽了气。想要活命，就得让所有人相信我是个只知道享乐的废物。太后，先帝大婚当日龙玉宾天，尸骨未寒，你怎能在此时大肆招揽天下俊男入宫？恳请太后移驾守陵，以安天下臣民之心。恳请太后移驾守陵。哀家为了江山社稷操碎了心，找几个俊俏儿郎解解闷儿，享受怎么了？至于守陵，哀家可不去。你这不知廉耻的妖后！爱父息怒，保重身体呀！放开老臣，让老臣死！大清的百年清誉不能毁在他的手里呀！即日起设千秋台，面向天下招选男宠，不问出身贵贱，只要能通过哀家中意，便可入宫侍寝。太后，您谁敢再劝哀家去守陵，就先去给先帝陪葬，退朝！妖后祸国呀！天亡我朝！今日朝堂上的戏，你演得太真了。那裴征老头气得吐了血，赵收那老狐狸已经派人出城送信了，让他送，不给敌国一点妖后误国的希望，大禹怎么肯咬钩？这所谓的选男宠，是哀家给天下英雄设的投名状。允旨，凡是入宫的男宠，底谢必须查个底朝天，宁可错杀，绝不放过。属下遵旨。天爷呐！太后娘娘真的要招男宠了！这妖后要把国家往火坑里推。妖后荒淫，国将不国。连中2元又如何？你一个无权无势的寒门草芥，也配进金銮殿面圣？赵太师发了话，这会员的名额归本公子了。科举取士乃国之根本，你们如此手眼通天，窃取他人功名，就不怕王法吗？王法，在这京城，太师的话就是王法。你若不服，去告啊！看这满朝文武，谁会看你这只蝼蚁一眼？不，这是我唯一的机会。呸！什么狗屁太后！赵松这老贼，半个月内已经弄死了我3个皇兄，下一个怕是要轮到本王了。这妖后倒是给本王递了个绝佳的避难所。一张荒淫的皇榜，搅动了乱世的风云。太后懿旨，第1关文士。西乐宫中养赤兔，35头94足。借建功算军需，借藏娇考战法，这绝不是一个荒淫妇人能出的题。老子不识字，有什么力气活直接上。不识字，去武考区，能举起那尊千斤鼎，一样算你过关。哼！拿出你们的真本事，哀家可不养废物。主子，武考区出事了！起开！一群软脚虾也配来丢人现眼？切！怪物，这力气怕是能生死虎豹。天生神力，下盘奇稳，是个冲锋陷阵的绝佳苗子。武考甲等，自排。妖后，洗干净脖子等着老子！九宫飞星，奇门暗算，这题目不仅是算术，更是排兵布阵的阵眼所在。太后，你究竟在布什么局？
时间到，收卷，收卷了，收卷了。萧公子，这9宫格乃是太后娘娘亲出的神题，要求横竖斜相加皆相等。你这画的乱七八糟，可是要交白卷？公公诧异，这9个格子填数字那是算命先生的活计，但在本公子眼里，横竖相加都要相等。太后娘娘这哪是在考算术，分明是想说，这京城的9处城门，无论哪一路进军换防，这权力的盘子都得端得一样平才行啊。麻烦转告太后，这数我算不准，但这位我萧允看得清。旁人都在算鸡兔同屋，他却在算哀家的城防。此人看似纨绔，实则眼毒。娘娘，留还是不留？这种聪明人，放他在外面，哀家睡不着。给他个甲等，弄进宫来，哀家要亲自审一审。赤兔同笼，他不仅算出了数量，还在旁边批注了粮草辎重的换算比例。9宫格，他直接画出了一个连环防御阵法。太后，此人名叫顾慈，是个落魄的寒门书生。武考那边也出了个怪物，叫霍战，举起了千斤顶。好，好得很。国内腐朽，老臣迂腐，外敌虎视眈眈。哀家正愁手里没刀，这不，刀自己送上门了。今晚把甲等通过的人，全都给哀家洗干净，送到寝宫来。遵旨。老子这就去拧断那妖后的脖子！放肆！见了太后娘娘还不跪下！老子跪天跪地，绝不跪你这妖后！千斤顶都举得起来，却连哀家的一个女官都过不了，匹夫之勇。你倒是安静。太后，若只要听话的玩物，便不会在考卷上设下9宫飞星之举。敢在卷子上画京城布防图，你这颗脑袋是不想要了吗？随手涂鸦，我哪懂什么布防图？千秋台不养闲人，你明日送去北营，从最底层的伙夫做起。你先在宫里住着。太后赏饭吃，草民遵旨。怎么，吓得连眼睛都不敢睁了？草民此番进来，是想与太后做一笔更大的交易。哦，交易？你走上这千秋台，是为了跟哀家谈条件？太后要的根本不是男宠，而是刀。草民愿做那把刀。主子，查清楚了。顾慈，洛州人士，3岁识字，7岁成师，15岁精通奇门遁甲与历代兵法，连中2元的会员，却被顶了名额。这天底下还没有哀家查不到的秘密。太后莫不是觉得草民像蝼蚁一样被人踩在脚底，是个极好的笑话？可惜。可惜什么？哀家能给你想要的权利、地位，甚至能让当年顶替你名额的人像狗一样跪在你脚下。草民愿为太后分忧。户部盐铁的账目，当朝太师赵松近3年经手的，国库连年亏空，
赵松府里的地砖都是用金子铺的，哀家要你查清楚，他到底贪了多少。太后，这账目庞杂，要全部理清，如同大海捞针。3天。3天？太后此举，莫不是存心刁难？3天。3天？太后此举，莫不是存心刁难？这3年，大庆盐铁总产量比先帝时增加2成，但入国库的银子少了1半。别管零碎开销，去查盐铁运损率和边关军需折损率的差值，找出阴阳双账的阵眼，查出亏空的实数和去向。查清了，哀家许你1人之下，万人之上的位置。查不清，没用的废刀，哀家就只能亲手折断了。臣定不辱命。太师，户部传信，一本关键的盐铁暗账底稿，昨日被太后秘密调进了宫。沈明威他看得懂，太后看不懂，但他刚招进宫的顾慈精通数理，只怕连人带账，一把火烧干净。调集天字号死士，今晚潜入偏殿灭口。慢着，带上这把刻有裴太守府邸标记的短手。裴征天天骂妖后荒淫，他派死士刺杀男宠，合情合理。让沈明威和这群清流摇起来，看谁还顾得上查老夫的账。去办。是。带上这把刻有裴太守府邸标记的短手。裴征天天骂妖后荒淫，他派死士刺杀男宠，合情合理。让沈明威和这群清流摇起来，看谁还顾得上查老夫的账。去办。是。偏殿那边怎么样了？回主子，顾慈已经2天2夜没合眼了。属下暗中观察，他将账本全部拆解，用奇门遁甲的阵法在墙上推演。此人确实是个奇才，寒门出贵子，逼一逼，潜力就出来了。太后娘娘，不好了，出大事了！慌什么？说。御花园进了刺客，小皇帝惊了驾，见血了。别怕，我来了。清流派的死士，裴征这老匹夫。主子，偏殿有变，另一波死士杀向了顾慈公子。调虎离山，算出来了，20万两白银，全都被转移到了城外的私庄。哼！你们是什么人？竟敢擅闯皇宫！受死吧，下贱的东西！把这些账全烧了！别跟他废话，速战速决！敢动哀家的人，主子留活口吗？杀！主子，这死士身上带着裴太傅府邸的腰牌。传太医，启禀太后，这位公子的刀伤极深，好在未伤及心脉，微臣已用上好的金创药敷上。下去领赏。谢太后。兵器是裴府护院的制式，裴征那个迂腐的老古董，目标是哀家，不是他。栽赃！赵松这老贼，好毒的计谋。这笔账，哀家先给他记着。
太后，草民失仪。丢命都不怕，还怕失仪？顾慈，好好养伤。接下来，哀家还有更大的局要你来解。草民定不负太后所托。顾慈，你是不是觉得哀家是妖后？草民不敢。赵松贪墨，清流误国，皇上年幼，哀家若不装出这副骄奢淫逸的模样，怎么稳住那帮老狐狸？哀家需要能替哀家破局重组、肃清天下的国事。你帮哀家把赵松的账查清，哀家帮你把窃取你功名的人踩进泥里。哀家许你堂堂正正站在这金銮殿上，做着天下棋局的执棋人，你敢不敢跟哀家赌这一局？臣顾慈，万死不辞。主子，萧雨那边闹起来了。他怎么了？他在店里砸了杯子，嚷嚷着要见您。你专心查账，任何人不得打扰。臣恭送太后。太后，你可算来了。说城外那个私庄夜里总有大批马车进出，你说他是不是藏了什么好东西？端王殿下被关在宫里，消息倒是灵通。我这都是为了太后啊。端王殿下，你这可不是在求庇护，是在跟哀家谈条件。太后说笑了，放眼大清，只有太后能护得住我。能查到赵松私庄的应动，你手里的情报网可真不简单。太后，咱们做个交易如何？我要赵松的命。我大哥当年查到他贪墨军饷的铁证，被他暗中下毒害死。只要太后能帮我报仇，我手里的情报网愿为太后驱驰。有恨是好事，3天内哀家要知道赵松那私庄里到底藏了多少东西。查清了，赵松的命留给你亲自取；查不清，太后就要杀了我。不，哀家就把你绑了，送给赵松当寿礼。定不让太后失望。云芷，看好他。这太后不简单，大哥，你的仇很快就能报了。主子，这3个男人都不是省油的灯。破绽天生神力，哀家把他扔进最苦的北营，去见血，去拼杀，磨出一把杀神之刃。那萧允呢？萧允装玩户，但他手里的情报网是个好宝贝。哀家不怕他们有野心，就怕他们没本事。主子，说，出事了！北营传来急报，霍战为了护着新兵，被校尉动用军法抽了80军棍，绑上校场上。主子，霍战性子烈，看不惯营里老兵和校尉克扣新兵口粮，为了护着新兵，跟校尉动了手。太后，霍战虽勇，但不懂官场弯绕，军营克扣口粮是常态。他动了别人的钱袋子，自然要被往死里整。带上哀家的令牌，领2个太医去北营，不管用什么名贵药材，把人给哀家救活。是。等等，顺便给哀家查一查北营的粮仓。遵命。嘿，敢管老子的闲事啊！
兵部已经3个月没有拨发过新粮了。对上了，全对上了。赵松贪没了20万两白银和兵部粮草交接账册，草民用阴阳账法反推了一遍，账面上显示30万只军粮已经出库发放到位。他们不仅贪了钱，还把国库里真正的30万只好粮彻底搬空了。发给北营的是沙土。他们把国库掏空了，粮去了哪儿？赵松，你这老狐狸，竟然敢断我大庆的国之根本！这笔账，哀家今日就要在金銮殿上跟他们一笔一笔。这大冷天的，非要哀家来上什么早朝，真是扫兴。主子，戏台搭好了，走吧，去会会那帮老狐狸。太后驾到！太后娘娘千岁千岁千千岁！众爱卿，平身吧。谢太后。哀家昨日听了个笑话，听说北营的将士们最近不吃米面，改吃沙子和树皮了。兵部尚书何在？微臣在。哀家问你，秋季拨给北营和边关的30万担军粮发下去了没有？回太后，30万担军粮已于上月初悉数发往各处，账目清晰，粮草好好的。太后怕是听了哪个男宠的谗言吧？主子，属下查清了，军粮御史是赵松的门生，国库里的新粮早就不翼而飞了。为了应付秋季发粮，他直接让人把发霉的陈米和沙土装车运往北营交差，真正的30万式新粮早就被他们秘密转移了。你敢说哀家听信谗言？睁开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哀家抄回来的底单，30万担新粮变成了陈米和沙土，传人证。睁开你们的狗眼看清楚，这是哀家抄回来的底单，30万担新粮变成了陈米和沙土。太后，您大肆招揽男宠，致使国库空虚，如今拿这等伪造的底单来污蔑朝廷命官，莫不是想借此敛财？放肆！太后既然拿出了底单，自然有其道理。此事本相定要彻查到底。要实证是吧？好，哀家就给你们实证，传人证。这等粗鄙之人，怎能带上金銮殿？霍战，告诉满朝文武，你在北营看到了什么？老子看到了地狱！北营的兄弟们吃的是发霉的陈米，掺着沙土和树皮。边关苦寒，兄弟们连件冬衣都没有。昨天夜里跟我一起站岗的小六子才15岁，活活冻死在了烧塔上。荒唐！兵部上月才将30万石军粮发往北营，账目清清楚楚，你弄个来历不明的男宠编造谎言，居心何在？裴太傅觉得哀家在撒谎，国库早已入不敷出，太后大肆招揽男宠，如今莫不是想借着安抚军心的幌子敛财？臣到此见。太后，单凭一个男宠的一面之词，实在难以服众啊！好一个难以服众！裴征，你空有一腔忠勇，军粮御史何在？太后明鉴，微臣冤枉，30万石军粮，微臣亲自核对发出，绝无差池。他不过是个靠卖弄皮相上位的卵宠。
就是，堂堂金銮殿，岂容一个浑身腥臭的男宠在此狂吠？我只问你，北营的粮为什么变成了沙子和树皮？呸！朝廷下发的粮款有限，粮商以次充好，加上烟雨受潮，到了北营变了样。那是你们自己保管不善。发霉，那是纯粹的沙土。小六子才15岁，活活冻死在烧塔上。反了！男宠杀人了！快传禁军护驾！住手！金銮殿上岂容你放肆！命贱！看门狗！老子今天就替北营冻死的兄弟们讨个公道！保护太后，撤！疯了！太后招的好男宠，竟敢在御前杀害朝廷命官，这是蔑视皇权！肃静！粮草亏空一事，由丞相府与刑部即刻彻查。那这杀人犯呢？若不严惩，朝廷威严何在？破绽当众残杀命官，罪不容诛。来人，打入天牢，秋后问斩。兄弟们，老子来陪你们了。老夫提议，今后千秋台之人，需由兵部和刑部联合审查。容后再议。退朝。主子，赵松派人盯上了天牢，霍战若是在天牢里待过3天，他活不过几年。今夜子时，天牢换防，用这块牌子调走外围禁卫，换上咱们的人。你亲自带太医进去处理他的伤，然后把人转移到冷宫。冷宫？那地方荒废了10年，正适合藏人。天牢那边让暗卫在里面掩着。属下明白，告诉顾慈，让他加快查账的速度。这局棋才刚刚落子，朝堂上输掉的，哀家会连本。啊！什么人？太后懿旨，提审重犯。怎么，赵松那老狗等不及了？废话真多。撤！妖后，要杀便杀，老子杀了那贪官，值了，值了！你以为杀一个御史就能救北营那帮兄弟？蠢货！你这一刀下去，赵缩正喷没借口掩盖粮草去向，你死了，你那几千个兄弟就真的只能去吃沙子。那你说，老子该怎么办？哀家给你一个戴罪立功的机会，从今天起，待在这冷宫里，跟着顾慈读书写字，学习排兵布阵。读书？老子是拿刀的。不会用脑子的将领，只是屠夫。学好了，你就是大庆的3军统帅；学不好，你就是天牢里待斩的死刑犯。选吧。臣领旨。学好了，你就是大庆的3军统帅；学不好，你就是天牢里待斩的死刑犯。选吧。臣领旨。
背上有伤就老实坐着。顾慈，哀家给你找了个学生，如何？臣教的是治国安邦之策，不是驯兽之术。哼，让老子跟着白棉书生学！你力气是大，但若敌军在此设伏，你和你手下的兵就会被乱箭射成筛子。敌军滚石乱袭秦下，你挡得住？你的兵呢？为将者，不通地利，便是带兄弟们去送死。顾慈，教他兵法。他若学不会，哀家唯你是问。先生，教我，老子要当大将军，带兄弟们吃饱饭。文有顾慈，武有霍战，这天下谁也别想从哀家手里夺走。乡亲们，妖后养的男宠活生生掐死了朝廷命官！什么？那男宠被砍头了吗？砍头？那妖后心疼的要命，直接把杀人犯带回寝宫去了。妖后担当，民不聊生。主子，赵松派人在街头散布谣言，说您包庇男宠，残害忠良。百姓们都在骂您是祸国妖后。老子是宰了赵松的老畜生！站住！你现在冲出去，只会连累太后。泼吧，他泼得越脏，就越得意。人只有在最得意的时候，才会露出破绽。去醉仙楼探探，这老狐狸到底藏了多少底牌？属下明白。太师，您这招借刀杀人实在是高。那妖后还傻乎乎的背了黑锅，他以为弄几个男宠就能翻天。几位大人，那30万担粮草藏在哪儿？那批粮草早就被转移到了。闭嘴，滚出去！转移，看来粮草已经不在4庄了。御下饶命！拿大清的军粮换钱，你的命阎王爷都不敢受。带走！拿大清的军粮换钱，你的命阎王爷都不敢受。带走！太后还要亲自审。主子，允旨亲自带人把赵松那边的兵部侍郎和户部郎中给请进宫了。沈明威动作比本王预想的还快。京城里关于太后纵容男宠、残害忠良的流言已经压不住了，百姓们甚至开始往宫门口扔烂菜叶。赵松这老狐狸最擅长杀人诛心。主子，裴太傅府上有变动，他连夜遣散了府中所有奴仆。连刚满月的孙子和族中老小都送回了洛阳老家。遣散家仆，送走族人，这老头子是要断后啊！裴太傅今日一早换上了先帝御赐的朝服，正跪在午门外求见，说要告老还乡。他联络了谁？御史大夫、太常司卿，全是那帮视死如根的硬骨头。他们准备在太后接见时，以清君侧之名行刺。裴征，你这愚忠的蠢货，真要在这个时候给赵双当枪使？本王表现的时候到了。
30万担新粮被你们化整为零，一点点从国库运了出去。你们将新粮伪装成商队货物，分批次走私出关，直奔燕国。购粮款被你们中饱私囊，银子换成飞票，藏在普济寺佛像下。需要我把你那外室的名字也念出来吗？既然太后什么都知道了，要杀就杀！供出燕国暗线完整名单，隔壁户部也有同样供状，谁先写，保全九族只诛自身。至于后开口的那个剥皮炫草，株连10族，包括你养在洛阳那个刚满3岁的小儿子。你诈我，我绝不会说。云芷，留在这里看着他，半个时辰不迁，杀他一个妻儿。遵旨。太后饶命，臣知错了。你的同僚比你识时务，兵部侍郎已经把粮草运往燕国的事全招了，连你们的街头名单都写了一半。不可能，他发过毒誓的。他若不说，死的是他全家。你若不说，这份供状上你就是主。你80岁老母和刚进门的小妾，明日送去教坊司，生不如死。我说，可是我真的不知道最高头目是谁呀！想糊弄哀家？我们都是单线联系，上面的人戴面具，罪臣没见过真面目，但是我知道怎么辨认他们。燕国暗线有极度隐秘的联络印记。什么印记？是一只展翅的血色玄鸟。我们外围死士身上烙的是普通刺青，但真正的主子流淌着燕国皇室血脉的高阶暗装，他们的玄鸟纹身是出生时就用秘药刺入肌肤的。那纹身平时看不见，只有在饮酒过量或者气血翻涌时，才会在左侧锁骨下方显现。血色的玄鸟，血色玄鸟。顾慈，你怎么了？顾慈，你怎么了？脸色如此难看。臣只是觉得燕国暗桩潜伏之深，令人胆寒。臣背部的伤口有些撕裂，失态了，请太后恕罪。先上去休息。主子，暗牢里的2具尸体已经化了，没留痕迹，连自己养的狗都能随时灭口。坐，今晚暗牢里的事，你怎么看？能在被抓瞬间服毒，朝堂之上必有一张巨大的网护住他们。不错，赵松脱不了干系。太后打算直接动赵松？不，现在动他是打草惊蛇。哀家要的是把他背后的根，连同燕国的暗线，连根拔起。这些年被他们贪没的银子到底流向了哪里？这笔烂账就是哀家以后招兵买马、踏平敌国的血包。臣定当竭尽全力。气血翻涌，
不可能！流淌着燕国皇室血脉的高阶暗桩，他们的玄鸟纹身是出生时就用秘药刺入肌肤的。如果这大庆的朝堂里藏着一只最大的央国玄鸟，你觉得他会是谁？流淌着燕国皇室血脉的高阶暗桩，他们的玄鸟纹身是出生时就用秘药刺入肌肤的。如果这大庆的朝堂里藏着一只最大的央国玄鸟，你觉得他会是谁？你是哀家选中的刀，这笔烂账就是哀家踏平敌国的血包。我有心立谢想要守护的大庆，竟是我的敌国；而你日夜谋划想要踏平的土地，竟是我的故乡。无论我是谁，沈明威，这盘天下棋，从今往后，我陪你下到底。顾慈，睡了没？老子进来了啊！怎么着？大半夜砸东西，谁惹你了？风大吹倒了镜子，收拾时划了手。你们读书人就是细皮嫩肉的。老子今天来跟你说句掏心窝子的话，老子以前真觉得太后是妖妇，恨不得一刀劈了她。可这2天老子琢磨过味儿来了，换做别的昏君早派禁军砍人了。可他呢，不仅没残害百姓，还把老子从天牢捞出来，让老子跟你学兵法。还有昨天半夜，老子看见云芷扛着滴血的麻袋从后门溜进来，肯定是把那几个贪军粮的狗官给宰了。你看得很明白，他要的根本不是男宠，他要的是能替他打仗的刀。所以你打算做那把刀？做！只要他能让北营的兄弟们吃饱穿暖，他指哪，老子手里的刀就砍向哪。哪怕他要踏平燕国，要杀尽燕国皇室。杀！燕国那帮杂碎杀光了才好，到时候老子打进燕国皇城，把他们皇帝老儿的脑袋砍下来，给太后当球踢。咋了？老子说错话了？没说错，将军好志气。记住你今天的话，这天下很快就要大乱了。乱就乱，走了，老子回去啃兵书了。太后，国库近5年的账目，臣已全部理清。手怎么了？昨夜风大吹碎了铜镜，收拾时划伤，不碍事。说账。赵松利用13处丝庄，将修和款赈灾银层层盘剥，换成生铁、盐巴和战马运往边境。北营那30万石军粮也被他劫走，准备做燕国大军过冬的粮草。这已经不是贪谋，这是在用大庆的血肉养敌国的军队。顾慈，你进宫多久了？回太后1月有余。哀家还记得你刚进宫那天，穿着一身破旧的青衫，满眼都是对哀家这个祸国妖后的鄙夷。臣出来时以为太后骄奢淫欲，如今方知太后是在下一盘大棋。
满朝文武都把哀家当成靠着母族作威作福的蠢货，他们天天骂哀家荒淫无道，可他们根本不知道，哀家设着千秋台，招的根本不是什么男宠。哀家是在这被赵松把持的朝堂之外，另开科举。霍战是哀家选的将，而你是哀家选的相。这大庆的朝堂，老臣迂捕奸细横行，哀家要你做大庆的第一谋士，替哀家把这些烂肉一块一块的剜下来。顾慈，你敢不敢接？臣顾慈愿为太后手中利刃。哟，顾大人这是犯了什么错？行这么大的礼？娘娘，臣在外头跑断了腿，岳父上个茶。差事办得如何了？幸不辱命，臣连挑了赵松在京城的3个暗桩，醉仙楼、长乐坊、汇通钱庄背后的资金流向全摸清了。这老狐狸利用这些销金度洗钱，再换成飞票送往边境。臣还顺手宰了几个试图销毁账本的死士。动作够快，下手够狠，看来你这个纨绔王爷确实是把锋利的刀。臣手里那点人手，这次快折腾光了，再往下深挖，臣连叫花子的封口费都付不起了。只要你有本事，哀家绝不吝啬。匣子里是京城12处最赚钱的商铺地契，外加黄金10万两。从今天起，这些全归你调配。暗影司首领的位置，哀家赏你了。朝堂明面上的事归顾慈，暗网归你。哀家要你织一张密不透风的网，把敌国安插在大庆的钉子一个一个连根拔起。陈霄允领命，去办事吧。吾有霍战，暗有萧允，太后手里的牌越来越多。若我不能算无一策，也不过是枚随时可弃的棋子。怎么了？回太后，无事。去换身衣服。你这个大庆的第一谋士，该正式登场了。臣遵旨。国库那笔烂账理得如何了？回太后，全在这里。京城内外凡参与贪墨的官员名单、私庄位置，臣已全部查清。好啊，赵松这帮老狗吃得满嘴流油。记着，这账册上的每一个名字，都是哀家以后打造铁骑的血包。哀家要让他们把吃进去的连本带利全吐出来。臣定当将他们扒皮抽筋，一分不少填进国库。走，跟哀家去金轮殿。今日哀家要让这满朝文武看看，谁才是大庆真正的天。太后，顾慈不过是个千秋台选上来的男宠，有何资格站在这儿？太后，您前几日包庇杀人犯霍战，如今竟要封一个以色示人的男宠为百官之首，您这是要毁了大庆的100年基业呀！请太后收回成命。放肆！你们这帮尸位素残的废物，连北营30万担军粮都能在眼皮子底下消失，还有脸跟哀家提继业？谁若再敢多言半个字，这把剑就割他的舌头。裴老，
今日朝堂上妖后竟敢拔剑威胁百官，再这么下去，朝廷就真成了他沈家的后院了。既然朝堂之上已无天理，那老夫就用这把剑替大庆砍出一条生路。今夜闯入皇宫，清君侧，诛妖后，杀顾慈，誓死追随太傅。出发！不成功便成仁。裴老，这玄武门怎么连个守卫都没有？会不会有诈？哼！妖后骄奢淫逸，禁卫军早成了一盘散沙，冲进去！我们被困住了。本来也没指望你们这群废物能杀得了他。哼！你说什么？总得有人来探探皇宫的深浅。你们就在这里，给妖后陪葬吧！逆贼，站住！上路！借刀杀人，老夫自诩清流，竟成了奸臣的工具。老夫唯有以死谢罪。霍战，你这杀人犯怎会统领禁卫军？老头，你那套清君侧的把戏，太后早就看腻了。太后要亲自审你，走吧，裴太傅。妖后，要杀便杀！裴太傅，你读了一辈子圣贤书，却连借刀杀人都看不明白。你以为他是个只知道逞凶斗狠的男宠？他是哀家亲手挑出来的三军勇帅，总有一天会带着大庆铁骑踏平燕国都城。他顾慈是哀家钦定的第一谋士，北营30万大军粮的去向，赵松私通敌国的铁证，全是他查清的。太傅，看看这账，你所谓的忠臣，正拿着大庆的钱买燕国的刀。赵松，他竟敢卖国！今夜怂恿您逼宫的副都御史，是燕国潜伏了10年的暗线。所以，这千秋台，这满宫的男宠，全都是哀家为了避开赵松耳目，暗中招揽的救国之才。大庆早就烂到了根里，哀家若不装疯卖傻，这朝堂早就成了燕国人的天下。老臣糊涂啊！老臣才是毁了大庆的罪人啊！哭够了就给哀家站起来，哀家留你一命，不是看你磕头认罪的。哀家还缺一根定海神针，
你裴征是两朝元老，清流领袖，哀家要推行新政，就必须由你站出来稳住民心。裴太师，这大庆的江山，你还要不要跟哀家一起守？老臣裴哲愿为太后去世赴汤蹈火，万死不辞。今日，哀家从内奴拨出30万两白银，即刻购粮送往北营。太后，前几日兵部、户部2位大人出事，这运粮差事该交由谁来办？况且北境强盗猖獗，只怕又会重蹈覆辙。太师多虑了，臣也有万全之策，化整为零。不走官道，不用军马，将白银分发给商贩镖局，由他们沿途就地购粮。不出半月，30万石粮草便能悄无声息汇聚北营。军粮乃国之重器，怎可交由低贱的商贩？太师一口一个低贱，莫非忘了大庆国库正是靠着这些贱民的赋税充盈的？赵松，你不同意，老夫同意。顾谋士此计藏粮于民，敌军休想劫走一粒粮食，老臣附议。就依顾谋士所言，退朝。好一个沈明威，好一个裴征！太师，那30万两买粮的银子，咱们还派人去劫吗？合起伙来给老夫下套！劫个屁！30万两分散给几万泥腿子，你拿什么劫？查不过粮，老夫就查人，调集死士盯着顾此，一刻也不许放松。30万两银子已全部散出去，盯着我们的人明出3个，暗出4个。赵太师这是急了，告诉萧雨，按计划收网。赵松要的是活口，你这一刀下去，坏了他的大计，你们全家老小都要陪葬。带路吧。哼！顾大人，到了老夫这地界，怎么还这般镇定？太师府暗室的防卫不过如此。西南角的通风口连着杭城河吧，难为太师挖了这条通敌叛国的暗道。你一路上被蒙着眼，怎么可能知道？我不光知道暗道，我还知道，你急着抓我，是因为化整为零的局，让你在燕国主子那里交不了差。你需要我做你在太后身边的眼线。只要你点头，等燕国大军踏平大庆，老夫保你做个异姓王。赵松，你在燕国当了这么多年狗，连真正的主子站在面前都认不出来了吗？当年燕国宫廷政变，流落异国的真太子长什么模样，你主子没告诉你吗？左肩胛骨下有形似飞鹰的藕红色胎记，大燕皇室嫡系以密钥刺青的独有印记。老臣叩见太子殿下。还不松绑？殿下为何要委身于沈明威那个妖后身边？不打入权力中心，怎能摸清大清的底细？我今日故意让你抓我，就是要借用你那条直通燕国边境的密道。老臣这就去安排。哎，只要我顺利回到燕国重登大宝，你就是大燕第一功臣。
申明卫宿命还是让我们站在了对立面。主子，顾慈被劫入赵府后并未受刑，赵松对他态度大变，毕恭毕敬，正调集绝密商道，要连夜送他出城。不可能，顾慈心高气傲，绝不会与赵松同流合污。娘娘，臣的暗桩拼死传出情报，顾慈是燕国当年被调包流落异国的真太子。你说什么？主子，属下去城门拦截。好一个灯下黑！娘娘，臣亲自带暗影司去追。不用追了，燕国老皇帝还没死，几个游子为了储君之位斗得你死我活，现在把顾慈这个正统真太子放回去，你猜燕国朝廷会变成什么样？夺嫡内乱，血流成河。传哀家懿旨，不仅不准追，还要沿途撤掉所有关卡，暗中护送我们的好太子风风光光回国夺权。哀家自诩能看透人心，却还是被一只燕国的鹰啄了眼。是顾慈狼子野心，辜负了主子。不过这盘棋还没到死局，他想利用哀家摸清大庆的底细，哀家就利用他去搅烂燕国的大局。殿下，出城异常顺利，连个盘查的关卡都没有。退下。启程。你运筹帷幄，心怀天下，这世上也唯有你敢下这样一盘险棋。等我下一次见面，我会用我母国的万里江山作为聘礼，亲手送到你的。主子，风雪太大了，当心凤体。这风雪再大，也比不上哀家心里的寒意。哀家自诩能看透人心，竟被一只燕国的鹰啄了眼。这人，我沈家要了。哭能洗清你云家满门的冤屈吗？跟我走。我教你如何把仇人的脑袋砍下来。主子就属下于你掌，顾慈背叛，属下去燕国替主子砍了他的脑袋。你去只是送死，哀家不会再因为一时的愤怒折损自己的人手。顾慈这件事给哀家上了一课，身为上位者，最忌讳偏信一人。萧允的暗影司刚成立，哀家不能让他一家独大。允旨，你手里的皇宫暗卫从今日起正式扩编为天网。萧允查朝堂百官，你就查天下州郡。你与萧允一明一暗，互相配合，也互相监督。属下领命。趁顾慈还没在燕国站稳脚跟，哀家要把大庆内部的毒瘤彻底割开。那千秋台选上去的男宠顾慈是燕国正儿八经的太子。太后把敌国太子当男宠养在宫里，难怪国库空虚。太后这是把大清的底子全送给燕国小白脸了。妖后卖国，燕国20万大军打过来了，咱们都要给妖后陪葬。娘娘，赵松把顾慈的身份散布得满城风雨，还派人到各大营煽动军心，满大街都在骂您是卖国妖后。顾慈刚走，赵颂就跳出来咬人。他想借民意逼哀家下台，
燕国那边呢？燕国皇帝集结20万大军，5万先锋铁骑，已逼近北京。更衣，哀家倒要看看，今天这朝堂上有多少人急着给燕国当狗。太后，顾慈竟是燕国太子。太后引狼入室，致使军机泄露。如今燕国20万大军压境，皆因太后识人不明。请太后下罪体诏，交出朝政，以平民愤。交出朝政，赵太师，哀家若交了权，这大庆江山是你来做，还是让给？请太后下罪体诏，交出朝政，以平民愤。交出朝政，赵太师，哀家若交了权，这大庆江山是你来做，还是让给城外的燕国大军？老臣只求太后以江山社稷为重，莫要再沉迷男色。太后，你识人不明，顾慈跑了，这是大庆的奇耻大辱。裴太傅，你也要逼哀家？老臣不敢。老臣恳请太后重开千秋台，再选男宠。只要太后别再乱插手朝政，老臣宁愿背上千古骂名。既然众爱卿觉得哀家干政误国，那哀家便如你们所愿，退归后宫，专心享乐。传哀家懿旨，即日送开千秋台，再招男宠，退朝。千秋台一开，老夫便将死士送进太后寝宫。太后，这是老臣暗中寻访的寒门学子名单，不过赵松生性多疑，未必全信。他信不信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把这些人才光明正大弄进朝堂。娘娘，按影司查实，赵松底下的3个粮草转运使、2个兵部主事，都是与燕国暗通诡谲的钉子。天王也摸清了，他们在京城外的4处秘密据点，全是盗卖情报的暗桩。既然新人们要进宫，总得给他们腾出位置，做得干净点儿，别惊动赵松。遵命。太师，裴征在暗中搜罗寒门学子，想趁着千秋台重开把他们塞进宫里。裴征以为能用几个寒门书生掌控朝局，天真。传信给燕国先锋营，按计划推进。顾慈留在宫里的北京阵法手稿，已被老夫的人改了阵眼。霍战那个莽夫若是敢用，就是带着北营大军。边阵，风雨战！有模有样。太后，这阵法如何？阵法是死的，平原作战，步兵遇上重甲铁骑就是单方面屠杀。你这500人挡得住燕国马蹄？应皮实送死。用偏厢车结成环形阵挡住冲锋，车厢后埋伏强弩手，射人先射马。太后，末将敢立军令状，定让燕国铁骑有来无回。你毫无根基，那些兵痞凭什么听你的？凭末将手里的刀，谁敢不服，末将就打到他服。好，哀家要的就是这股狠劲儿。霍战听令，哀家封你为北营统帅，赐半块虎符。北营10万大军全交由你接管。开春之前，哀家要看到一支能把燕国大军撕成碎片的铁骑。末将领命。若练不出虎狼之势，末将提头来见。哀家不要你的头，哀家要燕国20万大军的尸骨，铺满大庆边境。主子，霍战已连夜赶赴北营。天网查到赵松动过顾慈留下的阵法手稿。赵松改的那份不过是哀家故意留给他的废纸。那批新男宠都安排进别院了，已秘密安置在城外别院。裴太傅正在亲自授课。吾有霍战在北营练兵，文有新科子弟准备接管朝堂，传令天网盯住燕国动向。顾慈，既然你用江山做局，哀家就陪你下一盘大的。这一次算无一错，字字珠玑。这么好的脑子，
怎么偏偏是燕国的太子？主子，我在清理固瓷偏殿时，撬开他床板下的暗格，发现了这个。摊丁入梦，废除徭役，兴修水利图志。好一个固瓷！他不仅查清了大庆的烂账，连救天下的药方都写好了。传裴征，立刻让他进宫。太傅，你看看这个。奇才，绝世奇才呀！太后，这是何人所写？固瓷。固瓷？那个燕国太子，老天瞎了眼啊！行了，只要这良方能救大庆的命，哀家就要他立刻变成大庆的国策。老臣这就抄述下来，明日朝堂上提议推行。推行？你把赵松那帮人想得太简单了。按田亩收税，豪绅可以把田产挂在私人名下，税还是穷人交。第一步，全国田亩清查，派天网暗中核对，谁敢做假账，满门抄斩。第二步，取消权贵免税特权，官绅一体纳粮。太后，这会激起兵变呐！大庆的命脉是国库和百姓，不是吸血的蛀虫。第三步，高薪养廉，官员俸禄翻倍，拿了哀家的钱，谁再敢向百姓伸手，哀家就剁了他的手。太后乃千古第一明君，老臣替天下苍生给太后磕头了。起来，把这些加上哀家说的3条，编纂成大庆新政，拿去城外别院，让新人日夜背诵。等他们进了朝堂，哀家就拿赵松的。太后乃千古第一明君，老臣替天下苍生给太后磕头了。起来，把这些加上哀家说的3条，编纂成大庆新政，拿去城外别院，让新人日夜背诵。等他们进了朝堂，哀家就拿赵松的私庄开第一刀。摊丁入目，官绅一体纳粮，字字诛经。若能早推行10年，大庆何至于被燕国逼到这般地步？主子，有了新政，大庆很快就能强壮起来。推行新政必会触动世家利益，赵松那帮老狗不会坐以待毙。大庆底子太薄，燕国20万大军已经压境，留给哀家的时间太少了。如果再给哀家1年时间，定能与燕国正面一战。顾慈，你现在又在面临怎样的死局？哟，这就是咱们那位流落异国找回来的唯一皇子，一个在大庆伺候女人的男宠，也配染主大燕江山？废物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敢在我面前狂吠？燕国朝堂群狼环死，想要活下去，想要调动大燕的铁骑，就必须拿到绝对的权力，必须彻底取得那个多疑皇帝的信任。只有大权在握，我才能在。你就是朕当年遗落在外的皇儿。儿臣叩见父皇。陛下，血脉虽真，但这经历实在有辱大燕国体。若让一个男宠做储君，岂不让列国笑掉大牙？丞相大人觉得大燕铁骑威震四海，那为何5万先锋铁骑在大庆北境关隘外驻扎了半个月，连城墙的砖都没摸到一表？大庆北营的布防图，粮草转运的隐秘路线，连他们新任统帅的战争弱点，全在儿臣脑子里。你再敢提一句难宠，本王现在就拔了你的舌头。父皇，大庆内政腐败，国库空虚，只要给儿臣兵权，儿臣愿立军令状，开春之前
逼迫大庆北境将万里江山陷于父皇脚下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，不愧是朕的种。从今日起，他就是我大燕的太子。谁若再敢非议半句，杀无赦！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大燕当务之急是休养生息，推行新政。荒谬！大庆妖后乱政，正是大燕铁骑踏平大清的绝佳时机。休养生息，那是南边软骨头才干的事儿。大燕连年征战，国库里除了抢来的金银，还有多少存粮？抢大清的粮草便是。太子殿下千岁千岁千千岁！大燕当务之急是休养生息，推行新政。荒谬！大庆妖后乱政，正是大燕铁骑踏平大清的绝佳时机。休养生息，那是南边软骨头才干的事儿。大燕连年征战，国库里除了抢来的金银，还有多少存粮？抢大清的粮草便是。愚蠢！你们只知道抢，打下一座城屠一座城，抢光粮草，杀光百姓。然后呢？谁来种地？谁来给战马准备草料？这是匹夫之勇。儿臣在大庆不仅摸清了他们的底细，更看透了强国之本。这是儿臣拟定的休养生息书，减免赋税，鼓励农耕。只要给儿臣时间推行新政，大燕不仅能有无敌的铁器，更能有充盈的国库。到那时，吞并大庆如探囊取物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好一个休养生息！这新政朕准了，大燕内政交由你全权调度。儿臣谢父皇信任，但是这天下朕等不及了。大庆的丝绸、美人、粮食，朕全都要。春天结束之前，朕的大军必须攻破大庆都城。若做不到，这太子之位，朕能给你，也能收回来。听懂了吗？儿臣领命。春天结束之前，儿臣必亲自挂帅，踏平大庆都城，将大庆玉玺双手奉于父皇案前。好，这才是朕的种。吾皇万岁，太子千岁。明卫，我只能为你争取到春天了。好，这才是朕的种。吾皇万岁，太子千岁。明卫，我只能为你争取到春天了。娘娘，顾此在燕国大殿上立下军令状了，他答应春天结束前踏平我大庆都城。他用新政稳住了燕国内政，硬生生顶着满朝杀意，把全面进攻的时间拖延到了开春之后。主子的意思是，顾此立军令状是在帮我们拖延时间？以燕国朝堂现在的狂热，这几个月已经是他能做到的极限了。主子，赵松党羽强行扣押了拨给北营的第二批军粮，故意拖延新政。顾辞在燕国拿命给哀家争取时间，赵松这帮老狗却在背后捅刀子。萧云，传令裴征，别院那25个新人，明天早朝全部穿上官服，站在金銮殿上。赵松敢扣粮，哀家就摘他党羽的乌纱帽。是。允旨。传令获战，北营练兵再加1倍量。开春之前练不出10万铁器，哀家亲自去砍了他的脑袋。遵命。明天早朝，哀家赵松这老狗在朝堂上放肆太久了，哀家已经给他挖好了坟墓。萧云，臣在。让暗影司立刻封锁赵松手下3个粮草转运使和2个兵部主事的府邸，把他们贪墨的金银、做假账的底稿全给哀家挖出来。臣这就去抄了他们的老底。允旨。属下在。待天网精锐连夜端了赵松在城外的4处暗桩，哀家只要他跟燕国通信的铁证，挡路者杀无赦。遵命。把这道密旨亲手交给霍战，
让他点齐3000精锐，连夜急行军回京，明早卯时在金轮殿外候着。是。明天的早朝，哀家要用你们的血把这金銮殿的地砖洗刷干净。放肆！本官乃正三品。今晚就算你是天王老子，也得把贪的银子吐出来。走！放肆！本官乃正三品。太后说了，今晚就算你是天王老子，也得把贪的银子吐出来。走！大人，找到了。200万两，前线将士啃树皮，你们富得流油，连人带账全部带走。烧掉！太后有令，天王所过之处，鸡犬不留。发信号，撤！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朝廷的蛀虫贪了军饷，卖了防线。太后有令，披甲上马，随老子回京杀贪官！杀贪官！娘娘，赵松那几个斗狗的家底全在这儿了，光现银就贪了200万两。这是赵松与燕国通信的铁证，他把大庆北境的布防图卖给了燕国。吃着哀家的饭，砸着哀家的锅。更衣，哀家今日要用这帮老狗给大清祭旗。太后，您怎可让这些千秋台选来的男宠登堂入室，玷污朝纲？太后此举有违祖制。裴太傅，你来告诉赵太师，他们到底是谁？他们是精通治国理政的寒门奇才，从今日起入主6部，推行大庆新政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新政，就凭这几个连毛都没长齐的小白懒？赵松，给哀家解释解释，这账本上不翼而飞的200万两军饷，到底去了哪儿？
太后，欲加之罪，老臣不服。御林军何在？给本官拿下这些乱臣贼子！赵太师，别叫了！今日皇宫防务由北营接管，你养在外面的废物全被老子缴了械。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，这账本上全是你扣下的北营军饷，还有你卖给燕国布防图的亲笔信。太后饶命！老臣一时糊涂。通敌叛国，贪没军饷，视大庆将士如草芥。赵松，你死10000次都不够赎罪。破战听令，将赵松及其同党打入天牢，秋后问斩，满门抄斩，家产充公。末将遵旨。从今日起，这大庆的朝堂哀家说了算，大庆新政立刻推行。谁若再敢阻挠，赵松就是你们的下场。太后圣明，千岁千岁千岁。赵松死了，但他在地方的徒子徒孙还没死绝。新政推行，最怕底下人阳奉阴违。哀家提拔你们不是当摆设的。3个月，先拿经济和江南3省开刀，田亩必须重新清章造册，精确到分毫。太后，地方豪绅与官员盘根错节，若他们表面答应清账，背地里把税款摊派给百姓，新政怕是会变成逼民造反的催命符。哀家赐你们便宜行事之权，谁敢隐瞒1亩地，把税摊给百姓，5品以下先斩后奏，3个月完不成目标的，自己找根绳子吊死。听懂了吗？放肆！你个6品主事进门不知道通报吗？宣和3年，江南上报水灾减产3成，可同年农具铁犁销量却激增4成，田被水弯了，百姓买铁犁去耕水。江宁府上报新增荒地3万亩，免税3年，但这3万亩地正处于新修水利的下游，水利丰沛的良田成了荒地。你休要信口雌黄！下官用太后亲授的复式记账法重新核算，5账合一交叉比对，仅江南3省隐秘不报的良田足足有45万亩。太后有令，今晚必须将这45万亩隐田的税款核算清楚，算不出，明早下官就拿着假账铁证和您的项上人头去见太后。官身一体纳粮，你见过哪个当官的老爷从自己兜里掏过钱？赵松死了，可京城里那么多皇亲国戚，谁肯放血？我沈家在京郊及江南共有良田13000亩，按太后新政，该交多少税，一分不少，全在这车里。开箱点收。好。
老天爷啊！沈丞相带头交税，沈家可是太后的母族啊！太后圣明，我沈家誓死追随太后，绝不藏私一分一毫。太后圣明，沈相高义，大庆有救了。家主，1万多亩地的税可是整整10万两白银呐！咱们凭什么带头放血？太后终究是个女流之辈，被新科小白脸蛊惑了，她怎么能拿刀割自己人的肉？愚蠢！死到临头还惦记那点散碎银洋！你们真以为沈家能爬到如今权倾朝野的位置，靠的是我这个丞相？错，全靠宫里那位。从他10岁起，沈家暗中的产业、情报网、朝堂人事调动，全是他在幕后一手操盘。他才是沈家真正的家主。传我的家主令，从今往后，谁敢阻挠太后的新政，敢在背地里贪墨1文钱，我亲自提剑清理门户，听懂了吗？懂了，谨遵家主令，誓死效忠太后。哎呦，萧公子啊，您可算来了！听说妖后把赵太师杀了，大清朝堂是不是乱成一锅粥了？乱，乌烟瘴气。那疯婆娘杀赵松就是为了抢金子修她的避暑园子。本公子在宫里伺候她那么久，连口汤都没喝上。那北营10万大马呢？换了个叫霍战的莽夫，那个傻大个不懂兵法，天天让士兵背石头跑圈，连顿饱饭都不给吃。北营马上就要驳变了，10万大军就是一戳就破的空壳子。此言当真？本公子拿了你的钱，还能骗你不成？滚回去告诉你们燕国主子，如今的大庆就是一块剥了皮的肥肉，再不来咬，连骨头渣子都没了。滚！大人，要不要属下去把这阉狗做了？做了他，那谁去给燕国老糊涂报信？太后亲手布的局，霍战练的那些杀人机器正愁没地方见血呢，留着他的狗命，让他把这假情报送回燕国。只要燕国大军敢踏入大庆疆土半步，本大人就让他们有来无回。传令暗网，全城护送这位探子出城，别让他死在半路上。遵命。大哥、二哥、三哥，你们看见了吗？赵松那条老狗死了！你们当年被他构陷谋逆，惨死在诏狱里。今天，我终于亲眼看着他下地狱了！娘娘，臣失仪了。萧允，赵松死了，但当年踩着你兄长尸骨上位的那些人还活着。哀家知道你心里苦，但哀家更知道，你骨子里流的是大庆皇室的血。
是娘娘将臣拉出深渊，给了臣报仇的机会。从今往后，臣这条命就是娘娘的。起来，把眼泪擦干。赵松不过是条看门狗，大庆的内鬼还没清干净，燕国那群豺狼还在边境虎视眈眈。萧大人，接下来的硬仗，你敢不敢打？臣万死不辞。燕国铁骑号称天下无双，以前咱们步兵碰上他们只有被屠杀的份儿，但今天太后给你们配了最重的甲、最利的刀，用来生劈燕国战马，砍断他们马腿。全军听令，变阵！在是。顶住，死也不退！痛快！再稳点儿，阵型不散，燕国骑兵冲进来就是一堆烂肉。统帅，以前赵宋寇军饷，兄弟们连顿饱饭都吃不上，这1个月太后拨下来的军饷不少，还顿顿有肉。兄弟们，老子以前跟你们一样，是个连饭都吃不饱的草根。娘娘不看出身，只看军功。此战凭斩敌首级，封侯拜相。愿为太后效死，愿为统帅效死。上！封侯拜相！上！燕国的杂碎们，洗干净脖子等着吧。上回书说到，赵松权倾朝野20年，可太后娘娘凤眼一扫，那老贼当面如土色，贪没军饷，勾结外敌，铁证如山。太后饶命啊！嘿，太后娘娘眼皮都没抬，拖出去斩！斩得好！赵松在的时候，我家粮食60%进了他腰包。上个月咱村田税直接免了1半。我那3亩水田被强占了12年，这回全退回来了。老哥，苦了你了。以前咱们还跟着骂太后养男宠花天酒地，如今才知道梁家是赵松囤积居席闹的，全是贪官放的风，咱们就跟着信了。赵松最毒的一招，就是让天下人都觉得太后是妖后，这样他们贪赃枉法就没人替太后说话。老婆子67了，见过3个皇帝，没一个管老百姓死活的。我男人被拉去修皇陵，一去不回。我儿子给赵松服徭役，25岁累死。可今年不一样了，官府给孤寡老人发了冬衣口粮。太后娘娘是头一个让老百姓觉得活着还有盼头的人呢。今天所有人的茶钱我包了，替太后请大伙儿喝一碗。我哥在北营当兵，上月来信说军饷涨到2两银子，顿顿白米，3天一肉。太后还配了最精良的兵器，咱庄稼人出身也能封侯拜将。太后圣明，敬太后娘娘，大庆必胜！大庆必胜！一群蠢货，那就让我帮你们。听你们吹得天花乱坠，你们用猪脑子想想。太后娘娘的恩德，白纸黑字贴在城门上。太后给你们那点粮和银子，就是买你们儿子兄弟去前线送死的定金。城门一破，他带着男宠跑密道，死的全是你们。放屁！我哥就在北营，
太后发的是真金白银。等你哥被铁骑踩成肉泥，你就知道2两银子值不值了。你满嘴喷粪！太后给我送冬衣口粮，人心是肉长的。等等，你口音不对，这是燕国那边的腔调。你们看他虎口的茧，常年握刀才磨得出来，这不是种地的手。他是燕国奸细。让你骂太后娘娘！燕国人派这种杂碎散播谣言，是因为他们怕霍统领练出的虎狼之师，更怕咱们大清百姓上下一心。有太后娘娘在上面顶着，天塌不下来，这天下绝轮不到他们来撒野。带回暗牢，撬开他的嘴，把城里剩下的老鼠。启禀太后，新政推行2月有余，京畿、江南等地清敛田亩已完成80%，隐匿田产皆已查实，国库入账白银300万两。300万两，只是80%，那剩下的20%，为何迟迟交不上来？正是蜀中、岭南等地的几位知府阳奉阴违，他们将肥沃良田充作荒地，隐瞒不报，纵容豪绅强占民田，逼迫佃农顶包交税。太后冤枉啊！蜀中多山，清减田亩实在困难重重。岭南常年瘴气，臣等日夜操劳，绝无半点私心，定是户部侍郎陷害老臣。既然他们觉得清眼田亩太累，那就永远歇着吧。来人，摘了他们的乌纱帽，扒了官服，押入大理寺死牢。派御史台去抄家，把他们吞进去的民脂民膏一分不少给哀家吐出来。太后，臣罪不至死啊！地下人蒙蔽了臣，求太后开恩，让臣戴罪立功。罪不至死，好一个被底下人蒙蔽！太后，臣罪不至死啊！地下人蒙蔽了臣，求太后开恩，让臣戴罪立功。罪不至死，好一个被底下人蒙蔽！萧云，微臣在。蜀中知府李长禄上月借清亮之名强占良田500亩，逼死佃农3家，收受豪绅贿赂白银5万两，在城外修了别院，新纳了2个小妾。狄大人，您这日夜操劳，累得挺别致。传哀家旨意，李长禄等贪墨官员秋后问斩，家产尽数抄没充公，把他们宗族3代以内的家眷全部流放岭南最荒凉的地带开荒。没有哀家的旨意，子子孙孙就在那片瘴气里给哀家种地。户部侍郎听旨，掏出的赃款不用入国库，单独建账，设立新政专项奖金。户部此次清廉有功，拨出1万两，按功劳发给底下奔波的官员。臣在。臣替户部叩谢太后天恩。从今日起，6部及地方官员实行新政绩效考核，达标者、超额者，哀家不吝赏赐，升官发财凭本事来拿。但若有贪赃枉法者，李长禄的今天就是你们的明天。太后圣明，赏罚分明，乃国之大幸。臣等遵旨。太后千岁千岁千千岁！萧云，别白费力气了，老子一个字都不会说。等大燕铁骑踏破京城，你们全得被点天灯！觉得燕国皇帝会给你立牌坊？大燕的暗网单线联络，你们永远挖不干净。云大人，让他死个明白吧。
完颜铁，燕国冀州人，燕国暗探天字七祖统领，10年前潜入大庆，化名李富贵。你手下37个京城暗桩，62条地方情报线，联络密码全在这里。不，你们在炸我！暗影司没这本事，但如果是你们燕国自己人把这名单送上门的呢？你们那位刚认祖归宗的真太子嫌你们这些旧党太碍眼，是他把这名单当见面礼送给了太后。顾慈，他疯了吗？他这是在毁大燕的根基。借大庆的刀杀异己，清洗旧部，从此燕国情报网唯他独尊。弃子，我们全是他夺权的弃子，燕国完了。留着你只是为了对口供，他给的名单全是真的，大庆内部的钉子拔干净。顾慈这小子够狠，为了党权，自己国家的据点说卖就卖。太后说，他用这些暗线的命向大庆下战书，帮我们清理内患，是为了将来在战场上堂堂正正打一场活战。好啊，家里的老鼠死绝了，太后终于可以放开手脚。接下来就看货战准备的如何。末将恭迎太后，北营10万精锐已全部换装完毕，请太后检阅。破阵战术练得怎么样了？太后给的阵法，末将日夜操练。全军听令，列锁阵。骑兵冲锋，开始！太后，破旗锁阵演练完毕，请验收。第一波挡得住不算本事，燕国铁骑最难对付的是连续冲锋。太后放心，连续冲锋末将也练过了，阵型不会散。合格。太后，老臣依照您的图指命工匠赶制，首批改良器械已完工。射程多远？从150步提升到220步，弩箭尽有可点火，一轮齐射5支。打一轮看看。这穿透力，燕国骑兵的铁甲也挡不住。装填速度呢？骑兵冲锋时间内能填装几轮？按您的分段装填法，弩手分成3组轮坏，至少能完成3轮齐射。3轮齐射，加上货战的锁阵，足以应对燕国骑兵。兵器和阵法都准备好了，接下来回宫。太后，燕国边境3个暗哨已全部拔除，大军行进路线清理完毕。太后，靠着抄没赵党所得的200万两，以及新政追回的300万两引税，国库极其充裕。30万石军粮、10万件御寒冬衣已全部调拨到位，各地秦王之师与新募壮丁共计20万已集结完毕。我大庆现有30万虎狼之师听聘太后调遣。大军的后勤命脉交给你，哀家放心。老臣定肝脑涂地，绝不得让前线将士饿着肚子打仗。萧允，太后教的反间谍网已彻底铺开，燕国埋在我们这边的眼睛已经全瞎了。干得不错。货战，末将在。你的兵磨得怎么样了？10万铁骑，刀已开刃，马已喂饱，只等太后一声令下。燕国欺我大庆多年，这笔血债是时候清算了。如今燕国掌权的是顾慈，那个叛徒。他太了解大庆的兵力，所以我们要抢先占据攻势。传哀家懿旨，大庆主动出击。遵旨。传统打法太慢，燕国已在边境屯兵10万，等着打消耗战。货战，
末将在。你率20万主力从正面大张旗鼓平推，阵仗越大越好，把燕国10万大军主力全吸过去。太后放心，燕国主力休想挪动半步。云芷，你带3万精锐轻骑，抛弃辎重，带足5日干粮，从洛阴谷穿插，不要管沿途城池，直插燕国都城，截杀所有求援传令兵。太后，这是兵家大忌。洛阴谷地势险要，一旦被切断后路，云大人孤军深入，必死无疑。大忌就是奇招，兵贵神速，哀家就是要打他们措手不及。你在正面吸足火力，云芷的轻骑就能如入无人之境。等燕国反应过来，他的刀已经架在他们皇帝脖子上了。属下领命，若不能踏破燕国都城，属下提头来见。你带暗网特务提前潜入燕国3座重镇，在云芷兵临城下之前，烧粮仓投毒，散播皇帝弃城谣言。我要燕国后院起火，自顾不暇。杀人放火，制造恐慌，这活儿我熟。哀家要的不是击退燕军，而是碾压。我要这天下从此只选我。差爷，老身家里没几口余粮了，这几个鸡蛋和连夜赶出来的鞋，给前线将士带去吧。大娘，太后有旨，不拿百姓一针不行。拿着，必须拿着！要不是太后娘娘推行新政，给咱们分了田，老身一家早就饿死了。太后娘娘是咱们的活菩萨，如今燕国贼子要打活菩萨，老身恨不得自己提刀上阵。老人家，东西我们收下。老臣向您保证，大庆将士定会用这些吃穿多杀燕国贼子。记下来，城南李氏捐鸡蛋12枚，布鞋2双，待大军凯旋，按双倍市价折算银钱，奉还百姓。不要钱，不要钱！愿为太后效死！愿为太后效死！愿为大庆效死！老臣糊涂啊！曾以为太后是祸国殃民的妖后，如今看来，太后才是真正懂这天下大局的智者。太后，百姓们都在念着您的好。当初满大街都在骂您是妖后，如今那些谣言早被您的政绩粉碎了。民心似水，能载舟亦能覆舟。世人多愚昧，容易被煽动，但也最务实。你跟他们讲家国大义，他们听不懂，他们只在乎碗里有没有饭，身上有没有衣。哀家给他们分田地、减赋税、给活路，他们自然愿意为了保住这条活路去跟燕国拼命。太后深谋远虑，属下望尘莫及。你可知哀家当初为何要在死人堆里把你扒出来，替你洗刷冤屈，还把最核心的暗网交给你？因为属下对太后有绝对的忠诚。忠诚固然重要，但哀家看重的是你骨子里那股不输男儿的狠劲儿和韧性。世人皆言女子该困于后宅，朝堂战场都是男人的，但哀家偏不信这个邪。哀家能统御天下，你云芷为何不能在沙场上建功立业？属下云芷在此立誓，必替太后斩尽一切敌寇，刀山火海，万死不辞。启禀太后，大军粮草已足，兵甲已备，各地将士皆已集结，士气正盛，只待太后一声令下。传哀家懿旨，3日后大军开拔，直取燕国都城。太后圣明，天佑大庆。此次伐燕，哀家将御驾亲征。太后万万不可！您是万金之躯，怎能亲赴修罗场？您若有闪失，大庆的天就塌了。请太后三思。大庆的天，是哀家一手撑起来的。太后，战场凶险万分，将士们在前方流血拼命，哀家身为大庆太后，岂能躲在这深宫高墙之内安享太平？哀家要亲自站在战车上，让30万将士看看，
他们的太后与他们同在，生死与共。谁敢再劝，同此同贺。老臣遵旨。老臣就算拼了这条老命，也必为太后守好后方江山，等太后凯旋。愿太后旗开得胜，天佑大庆。太后，这玄铁战甲冰冷坚硬，您的千金之躯。千金之躯，这大庆的江山本就是哀家在刀尖上趟出来的，世人皆骂哀家荒淫无道。今日，哀家便让他们看看，这天下究竟是谁在守。太后的苦心，天下人终会明白。允旨誓死追随太后。燕国，挡哀家路者，杀无赦。走吧，去演兵场。30万铁骑已全部操练完毕，列阵！只要燕国敢踏入大庆半步，末将亲自带头冲锋，把他们剁成肉泥！燕国人以为我们内乱不堪，软弱可欺，屡屡在边境挑衅，真当大庆是任人宰割的羔羊吗？哀家要你们日夜苦练，流血流汗，是为了打出大庆的军威，打出让敌人闻风丧胆的气势。太后给了你们吃饱穿暖的军饷，最锋利的刀剑，谁上了战场敢当软脚虾，老子第一个活劈了他！狭路相逢勇者胜，你们若不敢杀敌，敌人就会踏破城门，屠戮你们的父母妻儿，抢占你们的田地，让你们世代为奴。只有把他们打痛、打怕，打得他们听到大庆二字就双腿发软，他们才不敢再犯我边界。我们今日穿上铁甲，握紧刀剑去拼命去流血，是为了让身后的亲人早日过上安稳日子。哀家将与你们同生共死。此战不为退敌，只为杀敌，拿燕军的血祭我大庆军旗。大明，大明，大明，大明燕国，大明燕国。大庆的规矩，从今日起，哀家给你们改了。打仗不排资历，不看门第，只靠实力。各营将士听令，你们平时最服谁？谁杀敌最猛，现在就给哀家推出来。赵铁牛，他力气最大，一个人能砍10个。王猛，他打仗最机灵，从不吃亏。赵铁牛，哀家命你率1万精锐为左路先锋，撕开敌军防线。王猛，你率1万轻骑为右路援助，随时接应破战。你为3军统帅，率中军主力踏碎燕国都城。末将在。萧允，你带人潜入敌后，切断燕国粮道与情报。臣定不负太后众望。听好了，燕国的土地上遍地是黄金，遍地是军功。想要加官进爵、良田万顷、封侯拜将，不用求天，不用求人，用你们手里的刀去敌人脖子上取。一颗人头赏银10两，斩杀敌将者官升3级，权力、财富全靠你们自己去杀出来。王侯将相，宁有种乎？杀！
杀！建功立业，踏平燕国。出发！后世史书曾这般记载：大庆太后沈氏，敛锋芒于奢靡，藏九州于帷幔。今日，她褪去红妆，披挂上阵，是要斩断那宿命的枷锁。微臣恭迎太后入局。一代女帝的征伐之路，与那场注定不死不休的宿命对决，自此正式开启。